Hello，各位大家好，我是布丁妈，很开心呢，终于到了7月26号。那为什么你们会看到这3个识别证呢？就是明天7月27号，我在树林秀泰生活百货的百货公司里面有办了一个叫做布丁欢乐亲子杯。然后呢，我们主办人是我布丁妈，然后还有一个来自台南的战神光，然后还有一个就是非常厉害的曼士德。我们3个呢，就是在树林秀泰办了一个亲子杯的比赛。那目前网络报名的活动的部分是满了，但是现场如果就是可以有位置的话，我也会开放报名，就是候补的报名位置。那希望明天大家不管有没有报到名的朋友们都可以前来同乐，因为我们除了就是比赛之外，我们还有一些活动的部分，然后就是希望大家就是可以一同前来玩乐这样子。对，那明天就是7月27号，那今天7月26号在比赛的前一天，我是不是应该要好好的休息，或者说来处理一下比赛明天要用的东西？但我今天为什么要拍这个影片呢？真的就是很感谢在 YouTube 的，就是陀螺 YouTube 的这一条路上，说长不长，说短不短，大概好了不到半年，对，很短。但是大家真的是都很帮忙我，像除了昨天我的147抽抽包，大家都模糊焦点跑到了我的 Hello Kitty 3对3的那个我的战斗盒，对，那是一个很厉害的王大哥，他纯手工制造的，所以他就是送给我这样子，然后我真的就是非常的感动，所以就想说哦，一起开箱给大家，然后就真的大家焦点就跑到他上面去，然后147就但那边就丢啊，没有人要理他，对，然后呢，今天就是又有一个大哥，他真的非常好，就是他就是借了我一组，我其实很想下手，但是那个金额有点高，我实在是买不下手的一组华丽的陀螺，对，所以我今天就是小心翼翼的来开这个华丽陀螺组合来给大家看，对。那我今天呢，因为它是开箱，然后是别人的东西，所以我会比较小心翼翼，所以我就不是以往那么暴力的哦，对，请习惯，对。看得懂日文的人，或是说有大概知道这盒子的，应该很开心吧？对，这是20周年纪念版快乐快乐限定版的黑金组合，真的很重对，就是很华丽的感觉。对，那我们就来开看喽。你看本身上面是没有粘东西的，好，它就下面有粘，所以它就是这样直接开。OK， 哇！一盘很像披萨一样那么重的东西，对，它里面有附一个的拉条发射器，然后折起来，然后这个贴纸我等一下就是慢慢贴给大家，对，贴完再给大家看，对，然后哇，满满的欧密码，然后其实我一直以为它这个把手跟之前有一个黑色的灰黑色的是一样，但是没有哦，它是有亮粉的呢，等一下一一来拆开，做一个慢慢拆开的分解，对，那今天我不讲它的好用不好用，就是单纯就是漂亮，好不好？好，那我现在来做开箱的动作喽。你这边让你们把它放一起，然后呢，跟我们这边可以拿，然后就是对，这个计划就是对，它跟我们是的样子，然后拉，对，就是把那个边，它同学分红是可以，然后拉的，那个边，对，然后它那个地方，它同时那个地方贴的，这边它是那个对，然后把手，然后我因为除了这里，我这样这样，然后那边有那个，所以这样对，你脸那个就是，不是基本上每个东西，好，到时候我来哦，来，边沿来。非常点就是这样好，我讲。
会成这个样子。然后我们可以一一来看，像这一颗啊，就是暗黑龙骑士 F， 哇塞，有没有看到它这样子？虽然觉得好像我拿起来，它的零零铁是黑色的耶，而且它的环，天哪，它的这个 S 环是，这不行，这真的要给大家看一下。你看这 S 环，它是有亮粉，然后是黑色的哦，它其实是黑色的哦，有点黑蓝的那个颜色，真的有够美的哎！哇，这一组真的是值得，真的值得收藏，绝对不能拿来打，会心痛到去撞墙。对，这星星铁是黑色的哦，很特别耶。然后这里这个盘，对，就是一般你知道我们的龙骑士的盘，密码没有贴纸，是真的不知道它是什么东西，对不对？好，那第二个呢是我们的轴心的部分，我就不介绍它是好用或不好用，或者什么样功能的，就是单纯看它是配合什么。然后暴风天马，暗黑暴风天马很帅耶。其实我本身对蓝色的暴风天马有一点点抗拒，但是这个真的让我有不一样的感觉，而且它这一组很特别的地方，它除了黑色的部分，只要有比如说有点半透明的颜色，或是其他的颜色部分，它都会加亮粉呢，真的有够美的啦，真的哦，真的是美到冒泡。然后这个你看，然后啊，你看这个 HR 铁，就是我们这阿修那个铁，也是黑色的，然后后面搭配这个金色也是亮粉型的，哇，真的是华丽到不行哎。真的是非常的漂亮，然后它搭配的是这个 L 大须轴，这是新的，对，听说这是新的，然后还没有去看它到底是什么样子。它这边是有个滚轮会走的，但它没办法左右移动，它就是单向这样，前跟后这样，蛮特别的。好，然后再来的是我们的阿基里斯黑金版的，真的是有够帅的啦，真的。然后它的这个觉醒翼是金色的哦，觉醒翼是金色的部分，真的很美耶。其实其实不太敢把它就是抠出来啦，对，真的是很美，真的。然后它搭配的铁是铁哦，也是金的，也是这个环也是。这个环是 B 环啊，我就不拆下来了，因为它很紧，而且它好美哦。这个大家可以看一下，像黑金，真正是黑金公，在讲什么？对，就是真的很漂亮。接下来是我们的王牌黄龙，哇，真的这一颗就是有 GT 的感觉，就比较不一样。对，然后一个很特别的地方是，我真的觉得它很帅的地方是什么？你知道吗？哇！这个真的很，我觉得品质比较好。你看它的铁，你有没有看到？它所有的铁都是黑色的耶，真的很漂亮。它搭配的这个是天的铁，然后把它弄成黑色的，然后这个晶片是银色配金色，真的有够漂亮。真的这一组真的很美，真的很美。可以值得收藏，然后它真的是品质比较好啊，限定版品质都比较好。然后它搭配的是我们的灵铁，然后跟居环。这个灵铁啊，我看那个日本的 YouTube Ken， 他有把这个灵铁装在小手上面，也是蛮 OK 的哦，蛮紧的哦。对，然后它搭配的是居环，哇，也是它的居环也是那种有点带一点蓝色。浅蓝色，然后但是它是黑色，但是亮粉，真的是很美，真的超美，我看到，真的超级美的。然后再来呢，是我们的斩击战神，对，斩击战神的部分真的是不知道该说什么了，这是美到冒泡啊！然后一样给大家看一下里面的。它这个搭配的八字铁是裂，也是黑金色的，也是黑色的。然后呢，它的外环，不是啊，它的外盘下盘是用银色搭配我们的黑色。然后它的黑色呢，也不完全是亮面的，真的很美。而且它的银色是有一点带一点那种金属
感觉的，不是那种亮银色哦。就如果是亮银色，就有点奇怪了。对，然后这个是战神的瓦尔基利的上金盘，这是瓦尔基利的上金盘，就金色跟银色。对，它上金盘基本上像这个，它都会用金色跟银色去代替，这个也是一样，真的有够美的。然后它搭配的是8大许铁，然后是 C 环，这个就是水草丝，就是布丁丝的那个环，然后它是金色。跟你们说，我发现那个很特别的地方，它这一组呢，只要有银色的地方，全部都是做金属色的。然后呢，只要有环的部分，它要么做透明黑，要不然就都透明金，然后一律上亮粉。真的，这个亮粉真的是美到不行，对不对？这一组如果买得到的人，真的赶快先去入手一组，真的很美。然后如果你要拿来打，我也是没意见呐，对。但是要是我自己，我是不会拿来打，所以。为什么我没有入手这一组的原因，就是因为布丁妈是一个崇尚陀螺，买了就是要拿来打，但是这一组我真的舍不得拿来打。OK， 那我经过一番时间，你看我好像发生什么事一样，就是把贴纸都贴完了，然后轴心的贴纸的部分我也都贴完了。对，那大家有没有看到它贴完贴纸之后？好，来看一下它贴完贴纸之后，很美。然后这个天马，这个天马真的有让我就是惊奇了一下，对，它比之前蓝色的更漂亮。然后斩击战神，然后这个是那个黄龙，然后这个是阿基里斯，对，很美吧？所以这一组大概台币大概3000块以内，那5颗3000块，我觉得还 OK 啦，大概就是6颗破坏神再便宜，就是破坏神打折，然后6颗左右的价格，就是还蛮值得，因为这几颗都常用啊，对不对？除了就是这个是比较以前的，但是还是有他独家的收藏者或他爱他的人，现在还是有在用的哦。对，然后天马就更不用讲啦，上次出了一个暴风天马之后，大家常常就看到天马在盘上飞呢。对，然后斩击战神跟我们的黄龙，还有我们的阿基里斯是最常做使用的嘛。对，所以这一组我觉得很值得你拿来送人。现在7夕情人节快到了啊，对不对？可以拿来送人，也是不错的选择。对，那我是布丁妈，那我今天的开箱就到这里咯。那有兴趣的人，可以在我的说明栏下面那边可以找到它，然后看看它还有没有能够订。因为现在我知道这个货量已经非常非常少，这是7月12的时候在日本的快乐快乐官网上就是独家，你可以下单。但是现在我不知道还有没有，就是大家可以去问问看，对，有问有机会嘛，对不对？那这一个呢，我今天的华丽开箱组合就到这里啦。那明天就是27号，希望大家能够来交流，对不对？好，那喜欢我的影片呢，请帮我按个订阅，然后帮我分享给你喜欢陀螺的朋友们，然后再帮我按个喜欢。然后如果说你有什么话想讲，或者真的觉得它很漂亮，有没有独家形容词，在下方留言告诉我。对，那我是布丁妈，今天就介绍到这里了，拜拜。